太鲁阁，代表的是一个族群的名称，也是昔日汉人对居住在三站西至大浊水溪南岸的一群原住民的称谓。位于台湾东部，横跨花莲、台中、南投三个行政区的太鲁阁国家公园，南北长约38公里，东西宽约41公里，面积共计92000公顷。海拔3000公尺以上，位在太鲁阁国家公园西侧的合欢山，是一个拥有许多台湾特有动植物、绽放缤纷生命且群山环抱的区域。而合欢群山的守护者，位在合欢北峰小峰口的合欢山管理站，不仅提供多元解说服务，服务设施也十分便民。前往合欢山只需短短几个小时的车程，从平地到高山，随着气候变化，海拔攀升，伫立在合欢主峰上的林线，朝东看日出，西侧观夕阳，蓦然回首，竟是千变万化，令人惊叹的云海。合欢山的美，美得像人间仙境，美得令人由心感动。